这刚到海边呀，这里呀一只好肥的猫眼螺啊，这个会推沙子啊，收给它带走。哇塞，这种螃蟹呀，我们叫它发财蟹啊，祝给作品双击的老铁呀年年发财。放生，这里呀又来了个小贝壳啊，看上去还不错，这个可以要带走。哇塞，又来了个虎头蟹啊，看它长得虎头虎脑的，原来是个远皮的，远皮的不要。这里呀，皮皮虾呼啸而来，喜欢户外的朋友啊，锁定直播间，也会赶海带你玩喽。家住海边呀，就是好呀，想吃啥海鲜呀，自己找，一起去赶海喽。这刚到海边呀，在这个地方捡到了一个美银蛏，还不错。这里呀，两只猫眼螺在推沙子啊，这看上去好肥哟，一捏还呲水。哇塞，这再厉害的螃蟹，它也逃不过我的小夹子。带回去起锅烧油，收。这里呀，又发现了一嘟噜的海虹，这个海虹也是不错的啊。带走。这里呢，一个胖头鱼啊，我们也叫它龙尾鱼。喜欢海边户外的朋友啊，锁定直播间，也会赶海带你玩喽。